本视频介绍安全点设置及其应用。安全点是指在执行动作之前，机器人处在一个安全的位置。它有两个用途。用途一是指程序开始之前，判断机器人是否处在安全位置。如果机器人是在安全位置，则执行后面的程序；如果不是在安全位置，则会触发报警。接下来我们来设置一下安全点。点击 LNC， 点击安全点设置，调整机器人至安全位置，选择0号，选择使能，范围选择50毫米，是指以该点为圆心，半径为50毫米的球形范围，在此范围内触发安全点的功能。取该点，点击程序，选择扩展指令，选择安全点，选择世界安全点检查，输入0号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无安全点的程序演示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机器人在安全点位置的程序演示。由于第一条指令检测到机器人在安全位置，因此机器人可以执行后面的程序。再看一下机器人不在安全点的程序演示。由于第一条指令检测到机器人未在安全点位置，则触发报警。此时需要将机器人移至安全点位置，才能继续执行后面的程序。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安全点用途2。用途2是指在联机操作中，机器人在安全位置，则自动发出信号，其他机器人在接收该信号后，不会移动到该安全点区域，避免发生碰撞等安全事故。接下来我们来设置一下安全点。以指示灯为例，指示灯的应编号为 Y12。此时点击 LNC， 选择安全点，我们依旧选择0号，软编号设为960，取该点。软编号960在后续的操作中将会被使用到。点击 I/O 设定，点击 DO， 点击 Either DO， 找到应编号12，将安全点的输出软编号改为960，点击更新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操作演示。当机器人从其他位置移动到安全点范围内，表示机器人输出信号给指示灯，此时指示灯亮。当机器人从安全点范围内移至其他位置，此时指示灯灭。